我们来谈到说，拜登的最后一站就是跟普丁的会谈这个峰会啊。那一开始的时候，其实各自是空中交手哦。那包含了普丁在会前的时候也接受了美国广播电视的一个专访啊。那他其实呢，对于双方之间的一个关系呢，也是蛮微妙的。因为拜登呢之前说普丁呢，他称他为杀手。但是这一次呢，他评价普丁是值得尊敬的对手，所以基本上呢，他们本来就已经想好说，我们可能不太会有实质上的一个谈的内容，或者说实质上的一个结果，但是呢，他们认为谈是重要的，就是这还是能够达成他某一个程度的一个成效。所以老师怎么看待拜登跟普丁这一次的会谈？我觉得第一个，在实际上双方都需要对方。尤其是美国这次非常需要俄罗斯。我刚刚讲他需要俄罗斯，他是为什么？就是因为他现在要遏制中国大陆全球崛起的时候，他希望在其他地方少发生点小事情，不要这边在遏制中国大陆的时候，背后一直在失火。那换言之，俄罗斯呢，只要不给他捣乱，他在遏制中国大陆的过程中的时候，他就比较完成他的目标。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呢，其实双方面都有这个意愿。那对俄罗斯来讲的话呢，我利用这个东西做我一个大外宣嘛，就表示我俄罗斯在这个情况下，我没有愿意为你屈方为敌啊。就好比说他们所谈到的，可能美国跟苏联的这个总统。美国总统跟苏联的普丁，他们会签署一个战略性的稳定的联合声明。战略性的稳定联合声明，就是说将来在做很多事情的时候，彼此之间对对方的战略是可以预期、可以预测性的。然后对一些所谓的战略性的武器，大家可以再坐下来签一个新的 New Start， 重新再开始。那个再来讨论。那另外来讲，对于核子武器的威胁，大家开始坐下来谈。所以整个来讲呢，他们整个一个概念就是说，让整个美国跟俄罗斯之间，他们不要成为所谓世界冲突的最重要来源。但这个所代表一个可能性是什么？包括最可惜的是谁？像乌克兰，对，乌克兰就被牺牲掉了。对，那乌克兰以前以为说美国会强烈的支持他，或像波兰也会认为说美国会强烈的支持他。可是你从这个美俄将来发表的联合声明，你可以看得出来，美国为了遏制中国大陆，其实你们这些像波兰或者像你们乌克兰这些小老弟，对不起，在我美国这个大战略之下，可能都要被牺牲掉了。就包括像克里米亚，我们知道俄罗斯就把克里米亚给占了，克里米亚占了就占了。所有发现的问题，其实原来像西方所在乎的，比如像北约所在乎的问题，可不可能我们来遏制中国大陆的崛起？包括你看这段时间我刚刚讲的，以前呢，北约介入了像科索沃的事情，介入到南斯拉夫的内战，甚而介入到伊拉克的战争。可是你发现到了最后以后，当美国不支持你的时候，美国说阿富汗撤军，阿富汗就全部要撤了，你盟国也跟着要撤了。所以整个过程你会发现说，当美国决定不要再跟俄罗斯去交恶的时候，或者跟他维持一个稳定关系的时候，其实北约这些国家怎么办？他也只好接受啊。就是北约的国家好像要配合美国的结盟政策，但是当美国要跟改善俄罗斯关系的时候，他们也只好改善俄罗斯。改善俄罗斯关系怎么样？那牺牲的是什么？东欧的一些小国家嘛。那得意的像德国、法国当然很高兴啊，比如像那个北溪2号，那就会顺利的进行啊。对，那可是这些最惨的是谁？乌克兰最可怜嘛。对，乌克兰本来是预计说他加入了北约之后呢，普丁应该对他会有一点点担心，但是呢，现在看起来，如果普丁跟美国两个人坐下来谈，而且呢，他们又延长了新战略武器裁减条约之后，就像老师讲的，乌克兰这样的一个小国，现在它的地位，就是说它的重要性相对减少很多了。他当然嘛，就是像乌克兰的话，就是说他一直以为他还可以参加北约嘛。可是对俄罗斯来讲，你根本不要跟我谈这个问题。你如果参加北约，代表北约的防线直接到俄罗斯的门口，对我俄罗斯来讲，我怎么可能会接受嘛？对不对？那包括我刚刚讲，这次北溪2号都越过你乌克兰了，那你对你家来讲，一年你要损失个80亿美金的这个收入，对你基本上你无论是经济收入减少，你的政治屏障也减少了。可是为什么？这就是大国之间在博弈的时候，你只好牺牲了嘛。对，所以这就可以看得出来，整个北约他们在对抗俄罗斯的时候，还是以美国为马首是瞻嘛。因为这个北约30个国家听谁的？就听美国的嘛。出钱的也是美国，出的最多。就包括在在川普的时代的时候，他什么？他说要退出，要军队从德国退出去。
是不是？后来呢，现在也没有了。他当时川普在的时候，希望你们这些欧洲的国家来增强你们的所谓的国防预算，符合我们的标准。结果现在呢，拜登说我也不提了。就简单来讲，你们现在所有的做法，只要支持我来对抗中国大陆就好了，其他东西我们再缓一点。所以这就是美国的结盟政策，为了什么？当然为了美国的利益嘛。因为美国最重要的概念，大家了解说，美国为什么在全世界这么多的结盟政策，这么多的结盟国家？因为美国这是对他来讲是一个成本最少的。我在全世界很多地方，我养了很多小老弟，大家共同来反对中国大陆，他对他美国的本土的安全，或者他本土所负担的东西，反而降了很少的资源的投入。所以对美国来讲，这是一个算盘。就是我们一起打群架，对美国来讲是最有利的嘛。那打群架的过程中的时候，那就必须按照老大哥的想法来打。所以在这个过程中，你可以发现说，这一次的所有的包括 G7， 包括的北约的对话，包括跟俄罗斯的对话，甚至前面讲的跟英国的对话，所有的对话中间，我刚刚讲不在场的在场，那个中国大陆是不在场的，可是在所有讨论文里面都少不了他。对，所有的议题全部其实围绕就是中国大陆。那老师怎么看？就是说现在 G7 还有北约峰会其实都已经结束了，包含了美俄之间的峰会也结束之后，美中的战略竞争在未来的发展，你觉得会有朝向什么样的一个新的一个局势？我觉得这个东西可能短时间是不会停下来，而且这一场的对抗可能会持续非常长的时间哈。那这一场的对抗时间，那美国所采取的是合纵的策略，那中国大陆它采取的策略当然是连横的策略，就是找到一些国家，比如单点的跟你发展关系，比如说欧洲里面对中国大陆来讲最重要一个国家，可能就是德国跟法国了。那因为德国跟法国是里面工业非常强的，也许再加一个意大利好了。那中国大陆呢就会想办法跟德国、法国的双边关系，或者我们常常讲的中欧的投资贸易协定，是不是能够尽快的给它签成，然后来裂解美国的整个一个包围的战略，这是在外交上大家会做的事情。或者中国大陆会利用第三世界的国家，他去采取放火的方式，比如在东欧的，他匈牙利是他好兄弟，他在匈牙利的可以培养于他的势力，或者在其他的国家培养他的影响力，来裂解整个欧洲的力量，裂解北约的力量，也裂解美国的同盟力量。所以这是一场合纵对连横的一场对决。那第二个呢，其实取决于双方竞赛能够获胜的，还是它最根本的东西，就是大家的基础能力到底在什么地方。所以中国大陆对他来讲，他现在一个最大的问题说，他的经济可不可以持续的成长？第二个更重要，他的社会会不会乱掉？因为美国最重要的概念，它现在是用价值观做武器，就是我所有的东西，其实我最核心的就是价值观。就像北约里面所讲的说，你中国大陆是一个具有野心而且独断的，你尝试着想挑战现存的国际社会，可能会危害欧洲的安全。所以说你对北约来讲，你是一个什么系统性的挑战？对，这系统性的挑战。可是对中国大陆，他就要证明说，我的存在怎么会对你系统性的挑战呢？其实我的存在是对你一种系统性的建设。所以一个说我扮演系统性挑战，一个说我在全世界扮演建设的角色。所以大家开始要进行一个对外的所谓论述方面的大外宣的一个比较的一个工作。好，第二个我刚刚讲说，谁要证明说谁的经济成长可以带动全世界？就换言之，中国大陆它现在来讲，它要把它证明说，中国大陆的经济成长对于整个全世界是有帮助的。第三个，它最大一个挑战就是说，当西方它用价值观来挑战你的时候，中国的大陆的内部会不会乱？如果中国大陆内部不乱，而它可以维持相当的稳定的话，它在这一场的竞争过程中，它就会取一种不败的地方。所以从这个角度里看出来，对于大陆来讲，它未来的策略毫无疑问的几个方面。第一个，它要在全世界的外交要更为的弹性，它要交更多的朋友。第二个，它内部可能会采取更为强硬的方式，是不能让社会整个的乱，因为它现在中国大陆面对的是全世界一些重要的国家，我们刚才讲 G7、北约、欧盟这些东西，包括澳大利亚这些国家都已经被美国揪在一起了。那中国大陆只能在这些国家以外的地区，他尽量再去找他更好的朋友，然后这一群里面呢，去找他单点可以合作的对象。所有东西到了最后，他自己内部不乱，这又是所有问题的一个基础。所以对他来讲，未来的几年是非常不容易的。因为他面对的是一个以美国为首，是一个结盟的一个大政策。可是他跟当时的冷战又有一点不同，
因为当时美国跟俄罗斯对抗的时候，那是一个所谓的地野的分明，而且那个时候呢，全世界的经济的互相的交错跟融合也比不上现在。那现在呢，全世界的经济已经融合，其实都是一体了。所以说，美国是不是可以用全球的力量来遏制中国大陆的崛起？我觉得在经济的角度来讲，这也是不容易的一件事情。因为彼此都需要对方的一些产品嘛。可是它所造成的结果，可能就是两元化的发展。就像在半导体的方面，可能中国大陆它就必须要更强力的去发展它自己主导将来自己一个独立的一个系统慢慢出现。可这对整个全世界不是一件好事情。所以这种彼此之间的对抗，其实对全世界发展，我必须要讲，其实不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而会让我们面临到一些，比如说我们台湾来讲，我们就会面临到一种很困惑的地方。对，当两边都在打架了，两只大象在打架的时候，不管他们是做爱还是打架，旁边的小草可能都倒霉啊。对，所以这是我们在过程中的时候，其实我们要更为警惕的地方。所以老师怎么看待美国接下来对于两岸关系的一个期待？因为我们看到这一次呢，就说日前美国议员也走访了台湾然后呢，有一点点象征的是，蔡英文跟美国之间的关系似乎是有一点升温但是呢，我们看到其实台湾在这一次的整个包含北约他们在谈的过程，然后好几次有谈到，就像南韩的问题，那包含台湾的部分，在将来会受到什么样的影响，以及美国它怎么样去看待台湾就是两岸之间的关系，在未来它有什么样的期待？我们知道，从台湾的传统来讲，所谓的亲美友日和中基本上跟美国跟中国大陆都要保持友好的关系。可是蔡英文从2016年上来以后呢，因为他不接受九二共识，所以两岸的政治关系就断掉了。两岸政治关系断掉以后，他必须把台湾的命运完完全全的交代于美国身上。所以现在对他来讲，他是完全的依赖美国。当你完全依赖美国的时候呢，其实你未来的回旋空间就非常小了。也就是美国要你做什么，你就要做什么。那美国的战略目标当然很清楚了。他因为他要遏制中国大陆，所以他也希望台湾能够在遏制中国大陆的过程中，台湾呢扮演一些积极的一些角色。而在这个过程中的时候，蔡英文是完全愿意配合的。那你要配合的情况下，你自己又没有主动权的时候，就造成了现在的现象，就是说，美国要你吃莱猪，你就要吃莱猪；对，美国要你买什么军火，你就必须买什么军火。所以你现在在美国跟中国大陆之间，你其实已经没有回旋的空间了。甚至我们要疫苗，似乎也没办法要。他不给你，他也不给你。所以说，今天美国要打你的牌，不像欧洲或者美国这些盟友的国家，他们还可以跟美国稍微吵吵闹闹一下，叫板，有些东西我不同意。可是对民进党来讲，你100%美国叫你做什么，你就要做什么。那这样子的话呢，就变成我们推上了战场，我们这个是绑在美国这个战车的最前线一个。那变成说你将来在这个问题上的时候，你没有弹性了。你没有弹性的情况下，那你就被别人任人的宰割。所以换句话说，看起来好像台湾的角色慢慢出现了。比如这次在G7的整个声明里面有谈到对台海跟这个所谓的南海的关切，包括在北约的问题里面也谈到了台湾的一些问题都是很好的事情。可是这对台湾真的好吗？就你表面上你得到好像全世界的关切，可是在这个全世界关切的过程中，你能够做什么？你完全只能追随美国。那我讲句不客气话，我们完全没有主权啊。那你天美国决定更好的时候把你卖掉，你怎么办？就有点像什么？你是不是掉进了克里米亚的一个困境，掉进了乌克兰的困境？今天美国为了他的利益的时候，他可以乌克兰帮你甩掉。今天美国为了他在亚太利益的时候，他万一把你台湾甩掉，你怎么办？你怎么办？因为你没有弹性空间了嘛。所以对我们对了解国际关系来讲，说两岸关系你一定要改善嘛。你改善的好了以后，换句话说，两岸关系好，你才有资格去跟大陆去要更好的价钱嘛。可当你两岸关系搞不好了以后，那美国只好让他予取予求了。所以你会发现说，在这一场的整个一个布局里面的时候，其实台湾好像掉入了那个克里米亚难题一样。就是万一有一天，真正中国大陆对台湾采取什么做法的时候，你认为西方会像现在在G7讲的那么漂亮，他们会表示充分的关切吗？他们的军队调过来得及吗？美国真的会帮台湾忙吗？美国的发言也很清楚他会尽力去帮助台湾自我协防的能力
就是换句话说，自我协防啊，对自我协防能力啊，美国会帮助你自我协防的能力，就是说你要买更多的军火，对，那你要买什么军火是我给你，不是你要什么就卖你什么。美国从来没有战略清晰的讲过一句话说，如果两岸出事情，我美国会出兵。美国从来不讲这句话，美国只会说我帮助你自我协防的能力。所以你看看今天的乌克兰，看看的克里米亚这个例子，你要想一想，即使像北约这么强大的30个国家所组成的，他们看到2014年美国的苏联的普京把克里米亚拿回去的时候，请问他们做什么？他们什么也不能做，他们什么也不能做。为什么？因为他们跟俄罗斯间有太多的经济的关系必须要处理了。而普丁在这个事情非常强硬，当他够强硬的时候，今天我们刚刚也谈到了，美国跟俄罗斯的领导人还不是坐下来发表一个联合声明嘛？还不是继续维持一个更友好的关系？为了什么？为是更大的一个敌人要对抗他嘛？所以国际政治是非常残酷的，国际是非常残酷的。我们绝对不要以为这里面声明有谈到所谓的台湾问题，我们就沾沾自喜。真正事情发生的时候，可能是另外一个面貌。那今天他们为什么做这个声明？包括台湾、包括南海、包括新疆、包括西藏呢？给中国大陆难看嘛？就让你中国大陆不舒服嘛？对，那不舒服，他们知道，那你中国大陆就会跟他更多的让步嘛。可是现在换了习近平，比如像中欧投资贸易协定，大家就开始僵到那边了。那僵到那边到底对谁不利了？当然对中国大陆不利，可是对欧洲也绝对沾不到任何好处啊。那美国最高兴啊，美国也完成他的战略布局了。可是过一段时间以后，我相信欧洲人随着这个情绪慢慢下去以后，他们会发现价值观的斗争呢，这所谓的形而上的，但是真正的货真价实会影响到你肚子的，影响到经济发展的，就是一些投资贸易协定。所以我的看法，过一段时间以后，欧洲还是会在投资贸易协定方面跟中国大陆继续的谈，继续的妥协，因为这是老百姓最货真价实所需要的东西。